天教你做超下饭的咸蛋炒苦瓜。洗净后的苦瓜去头尾，先对半切，用汤匙把籽跟白色内膜彻底刮干净，再纵切一半后切斜片。冷水下锅煮8分钟，再捞起备用，这样可以减少苦味。咸蛋直接对半切，再用汤匙挖出切小块。再切点蒜末，热锅加入猪油，先爆香蒜末，再倒入咸蛋，边压边炒30秒，炒出香浓金沙。加入苦瓜。加入适量的水，加入半小匙盐巴，半小匙味精调味，大火翻炒1分钟，让苦瓜吸饱咸蛋香，就可以美味上菜啦。喜欢今天的分享，记得按赞、订阅，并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更多美味的家常菜哦。